盛夏西市皇朝酒家户外用餐，车辆加速撞入饮茶人群。南湾盛夏西的 Grand Century 购物商场星期日中午发生意外，一部汽车撞入了摆放在停车场正在营业的户外餐区，导致八个人受伤送院。根据警方资料，当中有两名伤者有生命危险，而肇事的69岁司机在事发之前可能有身体不舒服。商场是位于 Story 路和 McLaughlin 路交界，有些人称为越南商场，而发生意外的就是皇朝酒家的户外用餐区。由于疫情关系，餐馆在停车场摆放多张台凳继续营业。由于星期一是哥伦布日，不少亚裔趁着这个长周末假期星期日出去吃点心，而发生事故的12:27就正正是午市高峰期。有目击者称，饮下茶的时候，部车就突然撞过来。盛河西警方表示，一名男司机驾车失去控制，汽车撞向商场的户外餐饮区域，所有伤者涉及轻伤和重伤，一共是5男3女。肇事司机亦都有轻伤，要送院治疗。警方称司机准备停车，但是意外踏了油门加速，驶向了前面的户外餐饮区。天下卫视记者梁丽娜报道。